话又要保持推线嘛，那所以其实，在推线的过程当中，如果血线被消耗，这时候打野过来之后，其实相对危险，舔到、哦。这边是要做一波正面的碰撞 ，Zed 往前面舔，这边熊心盾已经举起来，不过看到刀还在往前面，这边盾已经没有了，直接被 Zed 吞到肚子面。旁边朱女也是已经赶到，这边治愈马上交了出来，但对方已经交了点燃。朱女一个 Q 闪，再配合上面伊泽瑞尔的伤害，把对方的第一颗人头已经拿下，手杀是落在 Darka 的手上。这个，但其实这波帮推有点可惜的是，其实血控蛮多，这边第一个 Q 有成功命中。对，然后逼着他把这个异形就是往后交掉以后，这边雄心盾盾一没有，刚好还是红色的状态，直接被吃了回来。斯万尼这时候进来，直接就拿到了这个击杀。我觉得这个其实是马吉在可能前期视野的建立上面来说，就是打线的一些失误吧。因为老实说，你在保持现在现今的比赛，哦，这边尼诺有危险了。上半部这边火车开起来，交闪线，对，火车的汽笛吹起来，配合上木浦这边一个大招，双大招力不加攻。这边看来对方尼诺也只能倒下，把回力镖一丢，叹了口气，直接死去，各种入侵。在这边看到中路左边一个闪现定抓，这边虽然是被阿杰一个大招推了回去，但是成功有开到大招的。朱雨桐侧边过来直接丢个大招，把他定在塔下。这场比赛蔡平拿下了木浦的人头，二比一的人头输了。而且刚刚其实拉了这个距离之后，让对方的飞机是比较不好做输出。一拉了以后推，你可以看到他的位置是因为木飞推，所以被往了塔下多移了一段位移。对，这段位移感觉有点关键哦。而且这段位移刚好还是在塔的最边边，所以 Epic 进来一个大绝下去以后，塔还帮他们多打了两下。对，这样子的话变成是一波比较失败的 gank。朱女又再一次往前面想要抓对方，两边的中野在这场比赛是碰得不可开交。在下半部这边点燃已经套在 Dreads 身上，这一个火箭套往后面拉，在他们旁边 Zed 的血量已经非常低，布朗姆过去一个 Q 技能把对方的闪现给逼掉了。风向的带动好像也是比较仰赖中路这边上来单杀吗？直接交个闪现，再加辅助。不过这边看到朱女是马上赶了过来 ，Apex 直接被塔给击落，蔡平拿下人头，三比一的人头防住而已。的确，来看 replay 究竟是怎么样爆发这波的。蔡平这个往前冲，什么都没换到，被 Apex 直接打残，交了治愈，然后 Apex 飞进来就被推回去之后，刚好是卡在这个塔的攻击范围，戳了沙兵，戳了两下以后，下半部的地图对决，刚刚也是看到阿吉奇推到下塔，偶尔要再做开战，不过这个闪现还是被对方的大绝摘到，而且跟蝎子也是马上开了大招，把这身体绑了回去，被四个人暴打 ，Zed 直接倒下，这边 Apex 也是马上赶了过来 ，Apex 血量很低，又被 Apex 给收掉了，这边继续往前面来做攻击，女武神特工一个两段式的飞跃，布兰德尔马上也是过去过了墙，不过对方也是马上开了一个空炸防壁弹，还是被杀掉，而且这里尼诺也被炮娘点倒，不是吧？这一波打了一个零换四的团战啊，关键点是 Zed 在河道的上半部这边想要切进来做输出，可是直接被 Apex 给卡开，他 Apex 直接把他打出了这个战场，然后接着他再用他的弹药包直接把这个窄口整个给卡断。我们可以看到，这里应该是在想要吃这个核心控视野的时候被对方给夹击了。三 D 的这个大绝起到一个蛮好的效果。接下来 Move 把人往回拉，最终你看到这边伊泽虽然说在旁边想要输出，但直接被 Apex 打到，他一定要交他的奥数已经往上。这个时间点在这个窄口里面的话，这个 Apex 的弹药包起到一个很好的效果。那另外一边的话，蔡皮这里应该是被小炮使用他的这个大绝推到了这个队友的正前方，是一个我觉得这个是红炮，红炮直接吃掉。在上半部这边 ，Apex 要被抓到了，技能晕到，朱女定到之后，这个大招甩歪，不过木浦马上赶过来救下，但是伊泽瑞尔这个大招非常漂亮，把对方的飞机给到非常多的一个控制，然后 Apex 再从后面进来做最后的一个输上的收割。现在是掉线来到了下面，武士注意丢大招，直接是抓到飞机，但是布朗姆举起拳头的臂开启了大招，二也是马上开了，抓到对方好像是五个人，这助理是直接被胖男给收掉，马上融化，胖男这边辅助的坦克级 Zed 也是被对方做成，来就要看一下这场比赛目前的一个发挥，蓝方马上下了 TP， 但这个 TP 如果下来的话，会被对方直接集火，队友没办法马上跟上，伊泽瑞尔跟纳尔都在很远的位置，这发落看来是要直接陷落了，剩下3000多滴左右 ，Epic 有办法抢到吗？提到了上半部，这边进来抢到了 ，Epic 抢到八楼。而且这边看到马上一堆人来做输出之后，卖掉卖掉，穷跑。对，朱女直接被收掉。马吉选择回去接手的帮，到这边都没有问题，但没有想到 Epic 是直接吃，我觉得算是神抢了吧。先看一下这一波是直接来做一波攻击吗 ？Dreamer 被翻到一个太深的位置。有些不错亮眼的表现，在这边是我这个伊泽。哇，他应该又是跳上去直接用。哎，这个大招，哇，好险没有刷到啊，不然德瑞就直接送命了。但这边直接集火 Dreamer 了，因为 April 的发挥也不错，又抓到 Dreamer。这边 Dreamer 是被马上对方给缓住，虽然说这边有个全中的，但看来还是要倒。人头是有菜皮拿下。打的一个主要位置大概在哪里？哦，但我们先看一下，这个巴龙是
直接开吃，而且对方有用一个洞察星球揍到，还是要执意继续吃吗？这边的话，我觉得 Avril 想要需要找一个时间开，因为尼洛如果等一下变小的话，你在团战里面来说的话，影响力会小非常多，所以这里如果要开的话，现在就是对。但尼洛这边血量已经很低了，马上开了大招，这边撞过去直接撞飞了对方一个尼洛，而且这边三星马上叫一个神仙，想要补上更多的伤害，目标也往前面来做追击。侧边这边 Epic 想要找机会进场，一直热刷了一个大招，并没有打到太多的人，所以第一时间的话，其实马吉也不太敢就是太往前冲哦。这条龙朱莉感觉没有太多机会了，直接。距离是有点远的，是那个远古巨龙。没错，刚刚我们说的这个机会，纳尔班的机会，感觉这个抽奖券已经被拿走。哎，这边开了大招，现在是要抓对方的朱女。那蝎子这边也经过前面开了大招，朱女是直接倒下，被这边德给收掉，已经暴走了。Rampage 路是德走出来的，打得真的是非常亮眼。而且现在要把远古巨龙给拿下来，三星想要找机会来做开战，但是没有大招。满两边的一个 carry 点位的士兵确实差蛮多的。我这边看到二是开的大招，把对方来做劝退，但没有小兵在啊。没有小兵的话，哦，他们是要让炮娘来做分推啊。炮娘成功点掉了中路这边的兵营塔。而且尼诺现在又是小形态，还是不太能做事。这个时间复活的兵营时间还是蛮久的，巴龙已经开启，这个感觉有办法抢吗？我觉得有一点困难哦。不是，因为尼诺又是小只的，对，小只，而且这个二尔的大招是没有成功撞到对方。Duo 是这个 Der 是一个火箭跳跃往后面拉，对，这是拉了一下之后往前面点，这个暴击好痛啊！尼诺的血量 hold 不住了，我觉得他完全坦不住对面 AD 的伤害了。是，你们再不回家的话，其实马吉有人是可以切上班。我看到 Apex 的位置已经默默在往对方家里走。对，哇，这是个鼻涕流啊！这 Apex 直接要来。把对方的两座门牙，对，这是在当牙医，直接要GG这场比赛。现在三路的粉丝就是超级小兵已经涌入 ，Apex 也把两座门牙给拔掉，来这主堡进行最后的输出。Apex 叫一个闪现，拿下了主堡。我们恭喜 M17 在对上 April 的这场比赛，很漂亮，拿下了第一盘的胜利了。对，我觉得这一场比赛对于 April 来说这边比较可惜，我觉得在纳尔的这个位置上吧，就是不管是在打线期先被 gank 到，还是中后期的这个前中期开始的一些变线，全部都没有打出来。然后几个团战你可以看到，最后那个。霸王团战，他也是一个小形态的纳尔，然后弹也弹不住伤害，然后也没有办法打太多的输出。就是每次在霸王团战的时候，其实马吉处理这个纳尔的怒气的时候，我觉得时间都抓得算是非常的漂亮了。就几乎每个团战你看到，你根本很少看到那个纳尔是狂暴纳尔的形态在打这个团的。那我觉得马吉真的在这个中后期的这场中后期处理上，虽然有几个被单抓是比较可惜，但是我觉得大体上来说是处理得很好的。的确，当然两支队伍跟马吉一期，他这边的话可以说是后期的一些大团战，确实是处理的是蛮亮眼的。而在 Apple 的话，则是在于可能对方拿下第一条巴龙，策动一些多人的一个单抓，我觉得也是蛮好，就是突破对方有巴龙 buff 的一个战术。其实他们前中期就是他们那几个单抓，就是有利用到那个 Tank 期的一个算是优势吧，就是可以利用大绝瞬间载人，然后做一个快速的一个集结，然后带掉一个人之后呢，就化解对方的一个分推危，就是对方给自己的一个分推危机，但。我觉得比较可惜吧，就是几波的这个团战来说，边线并没有像他们想的一样纳尔能够做到事情。因为这场如果边线能够纳尔做到事情的话，其实整个情况我觉得会差蛮多的。真的，在纳尔以及选角一些思路或是一些战术上面的考量，我觉得是两边回去再做一些思索。不管是 Apple 已经打的，他们真的是已经打的，我觉得有一些亮眼的表现了。不过在整体的一个战术上来说，好像 M17 当然是。